Hello， 大家伙晚上好，晚饭时间，每逢周五必聚的家宴，今晚8个菜全是硬菜。今晚要做一个嘎嘎好吃的烤排骨、烤鸡翅、蒸鱼、蒸生蚝、椒盐皮皮虾，姜葱炒蟹、蘸酱菜，再来一个酿豆腐。你们平时在家里边聚会不知道吃啥的哈，就过来看看我都整点啥。开着，咱们先来把这个排骨给它腌上。之前的家宴哈，就一直有姐妹说，你这一大桌子菜啊，等你都做好了，前面的菜也凉了，而且哈，一共就俩灶头，你这不得忙活一大天呢？那不能够。来，我给你们看看我家的美的 S8双枪蒸烤一体机，就你们说的那些问题哈，根本就不存在。这一台哈是双枪可以分开控制、独立蒸烤炸的，就是我一直梦寐以求的纯蒸纯烤，但是却又一体的这么台机器，同时烹饪，加上85升的大容量。就像我这种家庭聚会哈，10个8个菜的蒸烤炸炒，就一下子全都能上桌。我跟你讲哈，太省心了。咱继续整排骨啊，排骨你像我这么做，嘎嘎好吃。这个是雪梨、蒜末，来点腐乳汁儿、柱侯酱、蜂蜜。我这个带蜂巢的我抠不出去了，加点蚝油，来点姜粉，我又加了点大蒜粉，给它抓过匀了，倒到这个排骨上来，拿个刀给这个里边哈，给它划2条。酱汁都给它涂抹均匀，烤箱170度，给它预热好。这个排骨都给它包好，一条一条的。烤箱预热好，放进去，烤啥好吃，而且哈贼好上手。就是有这嘎嘎好的机器哈，就做饭呢，咱都省老心了。咱把鸡翅腌了，来点酱油、蚝油、大蒜粉、姜粉、蜂蜜来1勺，然后咱们给它抓匀，给它腌一会儿。等那边排骨烤的快差不多好了，咱把鸡翅往里一放，这不就一锅出了吗？是吧？咱把锡纸给它打开，太香了。锡纸去掉之后，给它刷上蜂蜜。这边鸡翅往里一放，再给它放烤箱去，高温烤它个20分钟。这个生蚝咱们都洗好了啊，这个油烧热了，往蒜末上一淋，上蒸鱼豉油，将蒜往鱼身上一放，蒸菜哈，就是简单健康又有营养。一起往蒸箱里边一放，这蒸箱1100瓦后膜蒸汽发生器，双控直喷，澎湃大蒸汽猛蒸。老外可爱吃这个机器蒸的鱼了，按下专门的蒸鱼5步菜单，控温猛蒸，虚蒸补温。就这个蒸出来的鱼哈，那可真不是灶头能比的。那边蒸着烤着，咱这边炒着。这个椒盐皮皮虾，之前你们就问椒盐皮皮虾怎么做的，我跟你讲哈，就这个嘎嘎好吃。油给它烧热了，咱把皮皮虾放进来。炸到这个状态啊，尾巴这个有点发红了，然后这个身上有点发白了就好了，给它捞出来。炸完后锅里留一点底油，葱末、香菜末、盐葱、蒜末和姜都给它倒进去，炒香。炸好的皮皮虾往回一倒，老香了，跟你们说呀。要出锅的时候，咱们小椒盐给它往上一撒呀，出锅。就这小玩意儿，谁能受得了吧？请你们吃，上菜。2锅一起来，锅里都来上油，分别都给它晃匀。大闸蟹上面给它沾点淀粉，酿豆腐，肉的这边给它朝下，这个豆腐也来给它翻个面啊，煎完了给它拿出来，不用洗多，再来点油。螃蟹放里一炒，蒜、姜、葱继续炒香它，给它来一点水啊。小饭一俩菜一起搞定，香辣蟹酿豆腐，请你们吃，上菜。搞定！葱丝儿、胡萝卜丝儿、小香菜，热油往上一淋，来点蒸鱼豉油，然后这个生蚝上面给它放上这个小蒜油，来点香菜。那一盘蚝肯定是不够的，所以我蒸了2盘，嘎嘎鲜亮的蒸蚝和蒸鱼，老好吃了。上菜。哇！天哪！它放到盘里，这老外都流口水了，请你们吃。上菜，开饭啦！大家吃饭啦！8个菜，轻轻松松咱就搞定，不费吹灰之力呀。排骨烤的都脱骨了，看看。哦呀，太是那个了！排骨真的好好吃啊！这都站着吃了，你就不能坐下吃吗？举杯！嘎嘎鲜亮啊，都不知道用啥词儿来形容它了。来，我要保持啥？好吃吧？大家伙儿，我们吃饭了，拜拜了，明天见。